睡觉打呼噜的千万不要再忽视了。上次我给大家分享了一个视频，关于我自己打呼噜的，而且呢出现了比较严重的睡眠呼吸暂停，待会我会给大家解释一下这个什么东西哈。然后后来我和小何去逛了一个展览，订了一个呼吸机。今天呢我特地给大家分享一下我使用这个呼吸机的后续。为什么打呼噜千万不能忽视？打呼噜呢其实是我们睡觉的时候气道塌陷，然后空气通过气道的时候呢产生了一个共振发出的声音。那如果比较严重的呢会出现短暂的气道封闭，会出现一个什么样的表现呢？比如你睡觉突然之间呢很长时间听不到你的呼吸，然后突然之间这样一直深呼吸，好像突然之间呼吸暂停，然后突然之间又通开一样，这种表现。如果经常这样，我们身体深睡的时候会缺氧，轻则呢你可能第二天感觉人还是昏昏沉沉，好像越睡越累，好像总是睡不醒，睡了跟没睡一样，打瞌睡。重则呢如果经常这样的身体缺氧呢，可能会导致一些比如说心脑血管的疾病。那么这个问题怎么解决？可能需要去做一个睡眠监测。如果确定真的睡眠的时候有长时间缺氧的，这个一般是需要干预的。常用的干预方法呢就是佩戴一个家用的呼吸机。我给大家演示一下，现在呢就是我自己佩戴好呼吸机的样子。我们最好选择这种有湿化的，这样我们早上起来呢就不会口干舌燥。这个的作用呢就是当你佩戴好这个呼吸机的时候呢，睡眠中机器可以精准识别气道的阻力，一旦监测到了气道塌陷或者阻塞，它就会智能的升压送风，这样把塌陷的气道呢重新撑开，也就可以避免自己身体长时间的欠休息，一定程度上真的可以减少比如说一些心脑事件发生的概率。好的，希望这期内容对你们有用。